天天气终于变好了，我现在要去学校还书，借了3本书。我住的地方离学校不远，大概坐公交车10分钟，步行的话差不多25分钟吧。其实春天已经到了，你看这些花都开了。好，来到学校了。这边这一栋呢，一直到那边就是我们社科系的楼啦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全部啊。我们那栋教学楼是一个非常 liberal 的一个地方，它里面的画风就是一个理科生不愿意去的地方。就你在里边可以看到各种各样乱七八糟的 graffiti， 然后大家都在写着关于他们自己的政治理念啊、他们的想法啊、他们的见解啊之类的。这种学校很自由呢，虽然我对学校很多抱怨吧，工作效率差的要死，但是我每次真的来学校的，我都感觉氛围很好，然后我会觉得很安全、很安心的感觉，因为这里的人非常的 welcoming。怎么说？之前一个 AfD 就是德国的一个极右翼政党，是一个非常反移民的一个政党，他们其中的一个不知道是创建人还是高官还是什么，反正在我们学校是经济系的教授，然后他这学期开学来上课的时候，被下面的学生就是一起把他给轰走了，吹哨啊，就是拿着横幅啊什么的把他给轰走了。刚刚来到食堂，趁着他关门的最后1分钟拿到了吃的，这个应该是鸡肉吧，煎鸡肉，然后马铃薯，还有这个豆角，一个蛋糕，然后这总共加起来大概好像是5.7块，差不多40多人民币吧，45这样子。最近疫情的特殊性呢，带了这个免洗消毒酒精。花开了，来看一看樱花。学校门口的，刚刚解锁了一辆共享单车，市政府的，不是那种私人机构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出发了。这个共享单车呢，它有一点就是，它不是可以随处停放的，它是必须要停在一个桩上。前30分钟是免费的，超过30分钟的话，多少钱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每次都骑不会超过30分钟啊，因为不会去很远的地方，所以我觉得还是蛮好的。然后质量也很好，骑起来也还可以调速啊。我现在所在的桥呢，是阿斯特湖上面一座桥，它这个位置是属于一个比较窄的位置，然后那边的湖就非常广阔，叫外阿斯特湖，非常宽广，你看。然后这边呢是叫内阿斯特湖，内阿斯特湖就小一点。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叫 Kunsthalle， 也就是美术馆，汉堡美术馆。Kunst 是艺术的意思， Halle 就是跟英文的 hall 是一样的。这边我来过好多次啦，因为我一开始来汉堡的时候，每个学生第1学期都能领到一个小本本，小本本里面呢就记录着你所有可以免费去的场馆，包括基本上所有汉堡的公立博物馆、美术馆啊，然后还有很多剧院，还有电影院呢，甚至它分2个区域。这边这个红色还是黄色，这栋建筑比较古典一点的呢，它里面都是很明显都是一些古典艺术。然后这边呢，这种现代化一点的呢，里面都是现代艺术。这是一个可以看火车的好地方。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内阿斯特湖的岸边。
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外阿斯特湖的岸边了。看那边的柳树啊，已经抽出了绿丝，春天真的来了。这栋白色的建筑是美国驻汉堡领事馆。这个湖真的很大，毕竟它是市中心的湖。太美了吧，这个天气。现在站在的地方呢是易北河的南岸，然后这条河的对岸呢其实不是易北河的北岸，它是易北河中间的一座岛，可以类似于是岛的地方吧，因为它河在某个位置岔开，然后那片陆地的对面呢是有另外的易北河的北岸。这边的墙上呢有一些标记，就是历年来水位所在的地方。你看啊，这边是1981年10月21号水到达这个位置，然后94年有到那个洪水啊，有到这个位置，然后96年更高啊，有到这里啊。河边的这个墙呢，洪水来的时候，它这个门可以关上，然后它这个墙一直延伸到很远啊，都是防洪水的，因为汉堡所在的地理位置非常靠近大海，汉堡的海拔非常低，非常容易受到洪水啊影响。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易北河北岸的一个观景台。The boat is going to Finkenwerder.船是公共交通，很有汉堡特色。汉堡其实和很多人的印象不同，它其实不是一座海港，它是河港，它是靠近易北河入海口的一座大城市。小朋友在看着我录。这里就是汉堡的市中心了，也是游客最多的地方，非常多的船啊，然后以及前面那个地标性建筑 Elbphilharmonie 易北音乐厅。